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较早真侪囡仔爱食李仔签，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就是签，签就是尖尖长长的物件，咱讲是签。像讲插入去米袋啊，要检查米迄支尖尖的物件，咱讲是米签。另外尖尖的物件插拄，咱嘛讲是签。像讲签面墙，啊若规支长长的食米，像咱讲李仔签，一签叫兰花。另外一个音读做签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李仔签，有人讲是李仔糖，鸟来仔签，鸟来仔糖。第二个词都要读做签担，就是一款扁担，两边拢是尖头，用直接插入一束稻草或者是柴壳，方便甲伊担起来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这担卖李仔签的单位足特别，头家是用签担伫咧担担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签，另外一个音读做签，提供予大家来参考。